他是台湾第一名模王静敏。15岁时以美丽宝物之姿入行，由于身体美丽一炮而红，事先他能够说是台湾名模的代名词，是名模风潮的第一波。林志玲只能算是他的小师妹。他也是歌手和演员，出演过《东方不败》《黄飞鸿》等影戏，陈凯歌还相中了他，作为女主角出演影戏风月，事先的伙伴是张国荣，但他对本人的抽象太过于垂青了，每拍完一个镜头就来看本人美不美，后果在戏还没有拍到一半的时分就被换上去了。不外陈凯歌仍是评价她是两岸三的至今最美丽的女人。相信大家都知道，这个一直被称为是林志玲的师姐的大美女，当年曾两次主演赵文卓版本的《黄飞鸿》系列电影中的14姨角色，也因为这个角色最后成名。不过之后王静莹的作品很少很少，反而使她的绯闻成为了她的谈资，特别是和当时香港富商李恩泽的事件，让她的事业遭到重创，走了下坡路。而其中绯闻男友也一共是换了四个，连胜文、伊正、蔡诗平和杨成伟，最终是花落陈威桃。陈威桃是南港轮胎大股东陈光南的儿子，当时有二爷身家，可谓是嫁给了亿万富豪。不过谁也没有料到，两人奉子成婚后三九个月时间，王静宁就被家暴了七次。要知道当时王静宁可是有孕在身的，就连生产前一天还被打，妹妹为了保护她也被打落了牙齿。而即便如此，王静宁最后还是没有选择离婚，并且说因为想让儿子能在平和的环境中成长。之后丈夫和嫩模闹出绯闻后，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依然力挺丈夫。看来豪门生活并不好过，其中的辛酸也就只有自己知道了。2008年37岁的王静莹确定要离婚了。如今王静莹46岁了，带住12岁儿子生活住，日子也算是安稳快乐，记录住儿子的成长。而且做一个单亲妈妈，自然是要开始工作了，所以王静莹开始付出工作了，比如做一些代言，拍一些广告。现在的她过得仍是不错的，往年微博晒照三个月就拿到了烘焙证书，空闲之余跟朋友一同打打高尔夫球，生存过得有滋有味，当年的佳丽现在46。